林婉瑜一直到现在都还记得，那天中午的阳光很烈，国道休息站的柏油路被晒得发烫。车门打开的瞬间，一股热浪从脚底窜上来。他的手指里捏着那把备用钥匙，边缘的锯齿在他掌心压出一道红痕。后座的儿子俊佑没有下车，正趴在窗户边看着他，眼睛黑亮，像只受惊的小动物。他隔着玻璃对他笑了一下，嘴唇干得很，笑纹僵在脸上。陈志明走进洗手间，已经3分钟了。他下车前回头看了他一眼，说：“不要乱跑。”语气很平常，就像每一次他交代他不要乱翻他东西时一样。可他偏偏就是听出了那句话底下的意思，像踩在地板上有回声，空洞，带着警告。林婉瑜站在后车厢前，深深地吸了一口气。国道的车声在他背后呼啸而过，一辆接着一辆，像有人把一匹长长的布撕开，那种连续不断的撕裂声贴着他的背脊划过去。他的手指开始发抖，指节因为用力泛白。钥匙插进锁孔，金属碰撞的声音清脆的突兀，像在安静的水面丢了一颗石子。后尾箱盖慢慢升起来，发出嘎的一声，像老人起身时膝盖里面的闷响。他先看到的是一块深灰色的防水布，脏脏的，叠得不算整齐，4个角都被人用手压进内衬的缝隙里，下面鼓鼓的，不知道盖着什么。他的眼睛在防水布上停了一下，太阳很大，正午的阳光照的那块布反出一层油亮亮的光。风从后方吹过来，把防水布的一角掀起了一下。就那么一下，他看见了那根发圈，米黄色的，很普通，松松的缠着几根细小的黑色头发，就躺在防水布和车内地毯之间，像一件被遗忘很久的小东西。不是他的，也不是俊佑的。他的手停在半空中，手指还维持着准备掀起防水布的姿势，整条手臂忽然变得很重，重得像是灌了铅。心跳声在他耳朵里变得非常大，甚至盖过了国道上呼啸而过的车声。他的后背在冒汗，汗水沿着脊椎往下流，凉得他打了一个冷战。就在那时候，他的手机在口袋里震了一下，是新闻推播。他不知道为什么，在那个当下，在那种全身血液都往脑门冲的时刻，他竟然还有余力把手伸进口袋，掏出手机，低头看荧幕。荧幕上几个字，清清楚楚：北投女童失踪案最新进展，经扩大搜索。他整个人像被钉在后车厢前面，一动都动不了。热风从四面吹过来，他的手臂上却起了一层鸡皮疙瘩。洗手间的方向传来冲水声，空咚空咚，像是有人站在高处喊他。那个声音从很远的地方传来，闷闷地砸在他鼓膜上。他猛地回神，伸手把防水布压回原位。指尖擦过布面时，他感觉自己摸到了下面某个坚硬的有棱角的东西。没有时间想，他用力盖上后尾箱，砰的一声闷响，像打在心脏上。他把手收回来，放进口袋里，指腹之下全是冷汗。陈志明从洗手间走出来，步子不紧不慢。他看了他一眼，然后看向他身后已经盖好的后尾箱。那一眼很短，却让他的胃猛地一阵绞痛。你站在外面干嘛？上车。他拉开驾驶座的车门，语气很平淡。哦，出来透透气。林婉瑜突然发现自己嗓子干得厉害，说出来的话像砂纸在磨。俊佑在后座问：“妈妈，那个声音还在吗？”陈志明从后视镜看他一眼，就跟你说那是轮胎，不要再讲了。林婉瑜坐进车里，安全带插进去的时候，他的手指抖得扣了2次才扣上。车子重新上了国道，窗外的风景向后倒去，他却满脑子都是那根米黄色的发圈，还有那块防水布下面他没有翻开来的东西。傍晚回到家，陈志明说晚上有应酬，换了衣服就出门了。
林婉瑜在厨房煮了面，俊佑吃了2口就滑下椅子，跑回房间去拼乐高。他一个人坐在餐桌前，筷子夹起面条，又放回去，手机放在碗边，荧幕上还停在那则新闻推播上面。他点进去，看了不到1/3就退出来，删掉了浏览记录，把手机扣在桌上，发出一声清脆的啪。深夜11点多，陈志明回来了，带着一身酒气。他进浴室洗澡，手机就放在床头柜上，荧幕反出一道冷光。林婉瑜躺在床上，眼睛盯着天花板，身体僵直。他知道他的密码，他大概以为他不知道。有几次他在客厅滑手机，他从后面走过去，眼角扫见了那6位数字。他在被子里数着水声，莲蓬头的水流哗啦哗啦的响，像下雨。那雨声里夹着一种规律的拍打，打在他太阳穴上，一跳一跳。他的呼吸声变得很慢很浅，水声忽然停了，他的心脏猛地一紧，整个人往被子里缩了一缩。浴室门没有开，过了1分钟、2分钟，他的手指因为长时间僵着不动而发麻。他慢慢的坐起身，脚踩在地板上，凉意从脚底冲上后颈。他穿着睡裙，赤着脚，一步一步走到床头柜旁边。手机拿起来的时候，他觉得自己的手腕好像泡在冰水里，指尖的触觉都不像自己的。输入密码，荧幕开了。他先打开简讯，没有异常，再打开相簿，看起来很干净。相簿打开来，一张一张，全是小孩的照片，不同的孩子都穿着不同的衣服，背景全是水泥墙壁，墙角铺着一张蓝色的防滑垫。照片像用长焦镜头拍的，角度有些远，但孩子的脸都拍得清楚。每个人都坐着或躺着，姿势说不上来哪里奇怪，像睡着了一样。林婉瑜盯着那些照片，一张一张划过去，指尖在荧幕上划出一声又一声细小的摩擦音，像在砂纸上反复磨同一个地方。相簿有200多张，他没有再看下去，把手机放回原位，连角度都对得一模一样。他的耳朵嗡嗡作响，像是有人在他脑海里放了一颗低频的马达。胃里一阵翻涌，他捂着嘴巴走回床边，慢慢躺下。浴室门开了，陈志明擦着头发走出来，身上带着热气和沐浴乳的味道。他躺在床的另一边，说：“还没睡，快了。”林婉瑜闭上眼睛，他的声音很轻，像是怕把什么东西惊醒。夜很深了，房间里只剩下2个人的呼吸声，一高一低。他的眼睛一直闭着，但一整夜，他数着陈志明翻身了几次，呼吸声变了几次。窗外的路灯透过窗帘缝隙照进来，在天花板上投下一道橘黄色的光，像一道无声的风。接下来的一整个星期，林婉瑜都在装没事，装糊涂，装和从前一样。他是小学老师，白天要上课，他站在讲台上教书，板书写得工整，声音平稳。下课的时候，有个女学生跑来抱他，他弯下腰，拍拍孩子的头，笑得温和。谁也看不出来，他的手帕在口袋里被绞成了一团。晚上回到家，他开始注意陈志明的作息，他确实不太正常。电话一响，就走到阳台去讲，声音压得很低。有几次他假装在厨房洗碗，伸长耳朵听，只隐约捕捉到那地方时间不要出错这几个词。他不敢表现得太明显。陈志明很敏感，像条蛇，一点点不对劲他就会竖起头来。他陪他看电视的时候，把遥控器递过去，手指要很用力才能不抖。他无意间碰到他的手臂，他的皮肤立刻起了一层细小的疙瘩。他找到了一间仓库的地址，名片就在他书桌抽屉的夹层里，上面写着明盛建设第8物料仓，地址是城郊工业区。他从来没听他说过这个地方。
他趁他开会的时候，开车去绕了一圈。那是一整排铁皮仓库，外墙是灰褐色的，门牌掉了一个字。风一吹，铁皮门发出哐啷哐啷的声音。他没敢下车，隔着一条街看了1分钟就开走了。回家后，他坐在车库里，额头抵在方向盘上，呼吸声在密闭的车厢里回响。他跟自己说不能急，要再等，要再确认。又过了2天，他在陈志明的衬衫口袋里发现一张发票，抬头是工业区附近那间槟榔摊。他把发票压在书下，躺在床上想了一整夜。凌晨3点，他起来上厕所，经过书房门口，听到里面有声响，很轻，像椅子在地板上拖了一小段。他的脚上生了根，整个人贴在走廊的墙壁，连呼吸都不敢太用力。门缝底下透出一条光，橘黄色的。他听见陈志明的声音，很轻很慢：“不要急，我跟你讲过，等风声过了再……对，我知道，我太太最近怪怪的，我会处理。”他的背贴着墙壁，墙壁凉得刺骨，他的大腿在发抖，膝盖像要软下去。他咬着下唇，舌尖尝到血的铁锈味。我会处理3个字，像有人在他耳边来回重复。那声音从门缝下面挤出来，贴着他的脚踝往上爬。他回到房间，把自己裹在被子里，眼泪流出来。他不敢发出声音，那是一种很奇怪的哭法，嘴巴张着，喉咙里发不出一丝声响，只有身体在抖，像被丢进冰水里的鱼。第2天早晨，俊佑端着一杯温水走进来，他站在床边，小小的手捧着杯子，说：“妈妈，喝水。”林婉瑜撑起身子，接过那杯水，她的手还是抖的，杯里的水面漾开一圈圈细小的波纹。她喝了一口，水的温度从喉咙一路暖到胃部。她低头看儿子，他正仰着脸看她，眼睛黑亮，嘴唇抿得紧紧的。“谢谢。”他说，声音哑得不成样子。“妈妈生病了吗？”“没有，妈妈只是有点累。”他摸摸她的头发，手指缠住她一小撮发尾，停了很久。那天早上，他站在浴室的镜子前，用冷水洗了脸，水珠顺着下巴滴在洗脸槽里。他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眼睛红肿，皮肤苍白，像一棵被抽了水分的植物。然后他慢慢直起腰，把毛巾拧干，一个字一个字的在心里对自己说：“不能倒下去，现在还不能倒下去。”从那天起，他开始拟个计划，一个不需要警察、不需要律师、不需要任何人可怜他的计划。他在学校图书馆的资讯室里上网，把近2年北台湾地区的儿童失踪新闻全部找出来，一笔一笔抄进笔记本。他发现其中好几个案件都有一个共同的时间规律，就是都发生在陈志明出差期间。他把日期排列出来，用红笔画线，那一条条红线像蛛网，缠在他的手腕上。他还做了一件很危险的事，趁陈志明洗澡，他拿了他的备用车钥匙去打了2把新的，一把藏在学校教室的书柜后面，一把藏在娘家旧宅的屋梁上。他怕有一天他会进不了家门，他需要盟友，不是那种一时义愤的人，而是和这件事有切身之痛的人。他在学校附近的小公园里，连续3个傍晚都看到同一个女人坐在长椅最左边，眼睛直直地看着沙坑里的小孩。那女人瘦得2颊都凹下去，眼窝很深，像2个黑洞。她手上拽着一条粉红色的小背心，拽得很用力，指节都发白了。林婉瑜走过去，坐在长椅的另一端。2个人沉默了10几分钟，只有风吹过滑梯发出细微的咿呀声。后来那女人先开口，声音像从喉咙深处挤出来的：“你也是来找小孩的，对不对？”林婉瑜没有回答，她用眼角看过去，那女人没有看她，眼睛还是盯着沙坑，眼泪却从眼角滑下来，一滴接一滴，落在水泥地上，
留下深色的印子。她叫李秀华，失踪的是她6岁的女儿，小名小雨。半年前在北头的朱家楼下不见了，警方找到现在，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影。他每天傍晚都来公园，因为小雨最喜欢这里。他说这里的沙子最好挖。林婉瑜听着，手指在长椅上慢慢蜷紧。他忽然想起后车厢里那根米黄色发圈和那几根细小的黑色头发。你的女儿？他低声问。头发到哪里？李秀华愣了一下，看着他，到下巴，很短。失踪那天，他绑着2撮冲天炮，用的就是我现在握着的这件小背心同款的发圈。林婉瑜的胃像被一只手从里面拧住，他没有立刻说，只是伸出手，慢慢附在李秀华发抖的手上面。那件粉红色小背心被风吹起来，又落下去。明天，他说，我们不在这个公园碰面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第3天，他开车载着李秀华去了那间铁皮仓库。车子停在对街，引擎没有熄，空调的风吹得人皮肤一阵阵发凉。仓库的铁皮门关着，旁边停着一辆深蓝色的货车，车牌被泥巴糊住了一半。林婉瑜认得那辆车，他在陈志明的手机里看过，那张照片的背景就是这蓝色货车的车斗。李秀华坐在副驾驶座，手指抓着车门把手，眼睛瞪得很大。他的身体像一根被拉到极限的弓弦，随时会崩断。我女儿在里面吗？他的声音开始颤抖，像裂开的冰。林婉瑜没有回答，他盯着那扇铁皮门，眼睛很干，干得发涩。几秒钟之后，他说：“你等我一下。”他下车，走过马路，风把他的头发吹散。他走到仓库右侧的一扇小窗前面，窗子很高，他得踮起脚尖才能看清楚里面。玻璃很脏，像是很久没有人擦过。他用手掌在玻璃上抹了一下，灰尘沾了他一手。里面很暗，但他还是看见了。靠墙放着好几个箱子，箱子上面印着建材的字样，但箱子旁边有一张矮矮的小椅子，蓝色的，上面画着卡通鱼。再过去一点，角落的地板上铺着一块蓝色防滑垫，和他在陈志明手机里看到的照片一模一样。他的腿突然一阵发软，整个人往后退了2步，鞋底踩在碎石上，沙沙的响。他跌跌撞撞地回到车上，重重关上车门。李秀华看着他的表情，什么都没问，眼泪已经流了下来。现在不能报警。林婉瑜的声音很低，但很稳。陈志明在警界有熟人，而且仓库是用公司名义租的，他一定早就做好了撇清责任的准备。报警，他最多说他不知道，把罪推给别人。到那时候，证据就断了。李秀华用手背抹眼泪，喉咙里发出一声闷闷的呜咽。我们要等他亲口承认。林婉瑜的双手握在方向盘上，指尖因为用力而泛白。他转头看李秀华，眼里有火，但烧得很冷。在他最得意、最没有防备的时候，让他自己说出来，让所有人亲耳听见。李秀华看着眼前这个女人，她忽然觉得这个小学老师，这个表面温和贤淑的太太，好像变成了一个自己完全不认识的人。那眼里的冷，比她哭过的热还要让人心惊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林婉瑜开始一步一步往那个最得意、最没有防备的时候逼近。她用尽一切方法，把自己变成一滩没有形状的水，流进陈志明生活的每一道缝隙，记住他每一个习惯，算准他每一次呼吸的节奏。每天傍晚他下班回家，他都把饭菜热好，电视转到他爱看的政论节目，他递拖鞋、收西装、烫衬衫，所有动作温顺的像从前一样。夜里他翻身，他就记下他翻身的方向。他咳嗽了3声，他就知道明天要下雨。他把他的名片、账单、会员卡、车内零钱，每一样经手的东西都翻过、看过、记过。
他甚至记得他最讨厌哪一种洗衣精的味道，因为提到那味道时，他的眉头会皱一下。他做这些不是因为爱，他做这些是在等一个时机，机会比他想的更早到来。某天傍晚，陈志明回家的特别早，心情好的藏不住，进门就哼着歌。他把公事包往玄关一丢，对他说：“下个月公司20周年庆，你也好好准备一下。我要把场面搞大，邀请多少人你知道吗？300人，整整300人。”李婉瑜正在切葱，菜刀停在砧板上，刀面压在葱段上，没切下去。厨房里只有冰箱运转的低鸣声，嗡嗡的，像一只疲倦的虫。20周年，他慢慢重复了一遍，声音轻得像自言自语。对，20周年。陈志明站到他身后，一只手搭上他的肩膀，那手掌很重，带着外面的热气，隔着衣服压下来，像一块烫过的铁。我陈志明在商场上打滚20年，打拼出今天这番局面。年会上，我要让所有人知道，名盛建设的未来会更大更远。他的手在他肩上收紧了一下，像一把老虎钳，掐得他骨头生疼。他没有躲，只是低着头继续切葱。菜刀落在砧板上的声音规律而沉闷，剁剁剁剁，一直没有停。再过2个星期，陈志明宣布年会将在金华酒店的宴会厅举行。林婉瑜坐在梳妆台前，看着他留下的邀请函，红色的烫金的字，像一张张开的大网。他拿起邀请函，指尖在烫金字的边缘慢慢划过，触感像砂纸。他有一个感觉，这将是他这一生最重要的一场戏。他开始秘密联络一个人，那个人叫周鸿清，是名盛建设的财务长。李婉瑜在年会前3天的一个下午，趁陈志明外出开会，亲自去了他的办公室。周鸿清看起来50多岁，头发梳得一丝不苟，戴着银框眼镜，手指上有常年按计算机留下的老茧。他见到林婉瑜时有些意外，但还是客气地请她坐下。办公室里冷气很强，空调出风口发出细微的嘶嘶声，他的膝盖在冷空气里微微发抖。周先生，我知道你对公司的事一直有疑问。他没有废话，眼睛直直地盯着他。账目上的缺口不是你的错，但如果你再不做点什么，等事情爆开，他第一个就会把你推出去。周鸿清的手指在桌上敲了2下，他推了推眼镜，镜片后面的眼睛微微收缩。太太，这是很严重的指控。他的声音很沉，但在尾音的地方有一丝不易察觉的颤抖。我手上有一批照片，还有几段录音。林婉瑜说着，从皮包里拿出一个牛皮纸袋，没有打开，只是放在桌上，往前推了1寸。纸袋底部擦过桌面，发出沙的一声。不是全部，但足够让你下决心。周鸿清盯着那个牛皮纸袋，喉结上下滑动了一下。年会的影片是你负责的，对不对？他的声音很轻，像在哄一个孩子睡觉。我要你在当天播放的影片里加一些东西。办公室的空调风声突然变得很刺耳，像有人在玻璃上划过。周鸿清沉默了很久，久到林婉瑜几乎能听见自己的心跳。最后他慢慢伸出手，把牛皮纸袋拿过去，打开来看了几秒。他的手指开始颤抖，额头上冒出一层细汗。你让我怎么做？林婉瑜微微一笑，那笑容很淡，却冷得像隆冬的霜。年会前一天晚上，陈志明在西装镜前试穿新定做的3件套。他站在镜子前面转了2圈，不时拍拍领口，拉拉袖口，嘴里还哼着歌。俊佑坐在地上玩小车，林婉瑜坐在床沿叠着他的衬衫。明天之后，名盛建设就是业界传奇了。陈志明看着镜子里的自己，自言自语，又像是说给谁听。林婉瑜把最后一件衬衫叠好，放在床头。他低头看自己的手，
食指在灯下白得没有血色，耳边是丈夫哼歌的声音，混着儿子推小车的哔哔声。窗外风吹进来，窗帘鼓了起来，发出噗噗的轻响。她的心跳平稳而缓慢，像一条暗河，静静地流过地表之下。宴会厅的灯光白得刺眼，像有人把100个太阳同时挂在天花板上。林婉瑜站在主桌旁，看着陈志明在台上致辞。他穿着那套3件套，头发吹得完美，皮鞋擦得发亮。他拿着麦克风，声音透过音响荡在整个宴会厅里，回音像水波一样一轮轮扩散出去。台下300多人看着他，有员工，有厂商，有银行代表，有行业内有名头的人。各位，名盛20周年，陈某人站在这儿，靠的是一个信念：做人要狠，做生意要准。他在台上慷慨激昂，不时挥舞右手，像在切割空气。林婉瑜坐在主桌，穿着酒红色的旗袍，耳环是珍珠的，手腕上挂着一串细细的银链。她脸上带着笑，眼睛却像结了冰。她的手指在餐桌底下握着一个绒布小袋，袋子里装着那根米黄色的发圈。她把绒布袋握得很紧，指缝里全是汗。台下响起海浪般的掌声，她挥手示意，笑得意气风发。然后灯光暗了一下，所有目光转向大荧幕。影片开始播放，是回顾名盛20年的宣传片。画面精致，配乐激昂，剪接流畅，一幕一幕写着陈志明的伟业。陈志明在台下捧着酒杯，身子微微后仰，嘴角带着一抹胜利者的笑。有人走过来向他敬酒，他拍拍对方肩膀，声音洪亮：“不急，看完再喝。”全场安静下来，只有影片的音乐声和偶尔的笑声。画面切换到员工访谈，几个公司干部轮流对镜头说话，感谢陈董的栽培。陈志明看得很满意，频频点头。林婉瑜看着荧幕，指甲在掌心越陷越深。她的心脏跳得很慢，每一下都沉重有力，像铁锤砸在胸口。画面突然跳了一下，然后是一片黑。陈志明眉头一皱，转头看向控制台，画面又重新亮起来，却不再是宣传片。一个灰褐色的铁皮仓库出现在荧幕上，镜头微微摇晃，明显是用手机偷拍的。画面里面有箱子和那张蓝色的防滑垫，有那把小椅子，有墙壁上细小的刮痕。全场开始骚动，像一锅水慢慢沸起来。陈志明的脸僵了一下，但很快恢复了镇静。他转过身，冲着音控室的方向喊：“切掉！”叫音控切掉。但他的声音被淹没在更大的声浪里。画面又跳了一下，这次是照片，一张接一张，全是小孩子的照片，就是林婉瑜在陈志明手机里看到的那些。300多人的宴会厅里，此起彼落地响起倒抽凉气的声音。一位女服务生站在墙边，手里的托盘倾斜，几杯红酒翻倒，红色的液体沿着桌布晕开。宴会厅经理捂着嘴，惊恐地往后退，脚下绊到了电线，踉跄了一下。同桌的建设公司副总猛地站起来，脸色铁青，嘴唇开合了好几次才挤出声音：“这是怎么回事？”陈志明大步走向控制台，皮鞋踩在地板上，发出笃笃的急促声。工作人员满脸慌张地按键盘，会议室里声音更大了。荧幕上的照片一张张闪过，然后停了。全场安静了整整5秒，那个安静就像一整个世界都屏住了呼吸。没有音乐，没有交谈，只有中央空调的气流声嗡嗡地响，像一只巨大而冷漠的兽在头上盘旋。然后音响里传出一个男人的声音，那声音低沉清晰，在300人面前回荡：“我上次交代的，你记住了吗？”接着是另一个男人的声音：“知道，先放仓库，等通知再送出去。有一个看起来发烧了，要不要先处理？”“不用。”
烧退了再通知我。不过陈董，那女孩一直哭的，你自己想办法，不要每次出点事就来问我。真不行就……后面的话没有继续，全场爆发了，有人尖叫，有人摔碎了杯子，有人慌忙掏手机。陈志明站在控制台边，整个人像被冰封了一样。他慢慢转过身，面对台下300个人，他的脸白得吓人，额头上的青筋一根根鼓起来。他的嘴巴张开，嘴唇在抖，却发不出一点声音。然后他开始怒吼，声音从喉咙深处撕出来：“这是合成的，这是陷害，谁放的？谁陷害我？”没有一个人说话，所有人都看着他，眼神里有惊恐，有怀疑，有厌恶，有愤怒。那眼神汇在一起，像一堵无形的墙朝他压过去。林婉瑜坐在主桌，没有起身，她的背挺得很直，双手放在膝上，指缝里是那根米黄色的发圈，她的指尖沿着发圈一圈接一圈的划。她看着陈志明，像一个在看陌生人的路人。周红清站在宴会厅的侧门边，手里握着一个随身碟，手指头抠进掌心。他的嘴唇动了动，却没有说话。几个员工低声议论的声音像潮水一样涌开，是陈董的声音：“那个仓库在哪？谁拍的？太恐怖了！”宴会厅的灯光忽然大亮，大门外走进一群穿着制服的警察。带队的警官走到陈志明面前，出示了一张纸：“陈志明先生，我们接获报案，请你跟我们回去协助调查。”陈志明整个人往后退了一步，后腰撞在音控桌的边角，桌上的酒杯跳了一下，发出一连串清脆的碰撞声。他看向四周，所有他认识的人都在看他，那些眼神像刀片，一片片刮着他的皮。他的目光扫到林婉瑜，瞳孔骤然收缩。“是你！”他的喉结在脖子上上下滑动，声音沙哑的不成样子。“是你做的？”你……林婉瑜还是没有动，他的眼睛很亮，像一口深井水冰了。“陈志明。”他轻轻开口，声音轻得像一把刀划过玻璃。“你真的以为那辆车子我只能开后车厢吗？”全场又静了下来，那些迟疑、惊恐、愤怒的眼神在这一刻找到了焦点。陈志明张着嘴，像一条离了水的鱼。警察上前一步，抓住他的手臂，金属手铐在灯光下闪了一下，咔嗒2声。那声音很小，但在安静的宴会厅里，却像2下惊雷。陈志明被压着往外走，他的脚步虚浮，皮鞋在地上拖出断断续续的刮擦声。走到大门口时，他挣扎着回头看，眼神里有话，却什么都没来得及说。人群自动让开一条路，没有一个人走过去拦，没有一个人开口替他说话。平日里那个前呼后拥的陈董，一夜之间像被世界遗弃了。年会结束后，林婉瑜开车载俊佑回家，车里很安静，只有轮胎在路上滚动的沙沙声。俊佑坐在后座，靠着安全座椅打瞌睡。他从后视镜看了他一眼，他嘴巴微微张着，鼻翼轻轻细动。他的双手握着方向盘，指节处已经不再发白了。车窗外的霓虹灯一闪一闪的掠过，映在他的脸颊上，明明暗暗的交错。他没有开音乐，也不想去开，胸中空空荡荡的，像一间搬空的旧屋，连回声都很安静。到家后，他把俊佑抱回房间，替他盖好被子。昏黄的夜灯亮着，在孩子熟睡的脸上投下一片柔和的光。他在床边坐了一会，低头看自己的手，那根米黄色的发圈还套在他的手指上。他慢慢地脱下来，放在床头柜上，看了很久。小雨，他轻轻念出这2个字，眼泪没有流，眼睛里干涩得像一口枯井。他站起来，走进厨房，替自己倒了一杯热水，水雾从杯口升起来，
袅袅的散。他拿起杯子，暖意在掌心蔓延开来。窗外有风吹过，后院的树影在月光下摇晃，像一只很大的手慢慢抹过大地。3天后的清晨，林婉瑜在整理俊佑的玩具抽屉时，发现了一个小小的透明盒子，盒子里装着那根米黄色的发圈，端端正正地放在棉花上面，旁边还有一张折成方块的纸条。他展开来，俊佑用注音歪歪扭扭地写着：“这是妈妈找到的，我帮她收好。”他看着那行字，手指轻轻抚过那些注音符号，一下一下，像在摸一条很长很长的路。他没有叫醒俊佑，只是把纸条重新折好，和发圈一起放回小盒子，然后把盒子放进书桌最下面的抽屉里。抽屉关上时，发出一声极轻的咔。他站在窗前，看着天边慢慢亮起来的云，那云的颜色像被水洗过一样，一层一层淡开。他知道，接下来的路还很长，有些事不会因为一个人的倒下去而真正结束。但他已经不再害怕了。他拿起桌上的小皮包，准备去学校。转身时，晨光照进屋里，落在那个抽屉的把手上，像镀了一层薄薄的金。门锁咔的一声轻轻关上。